哪边可以开门？芝麻，芝麻开门，大哥开门，大哥是我。我是喵哈，哇，我有一点久没有开这款游戏了，中间真的不知道在忙什么，忙了一大堆东西。然后我有稍微去查了一下，然后我发现原来这款游戏竟然有中文界面可以选，虽然它是简体中文，而且有一些翻译还是怪怪的。然后我也查到了，就是它的中文的名称应该要叫做《破碎大陆》。好、哦，也是蛮符合的啦。然后还有上一次我的疑惑，就是那颗蛋，它好像是一个任务，但是它至于是什么任务，我真的就不太清楚了。然后最让我惊讶的是，这款游戏你大概一辈子都玩玩不了它，为什么呢？因为它最右边这一边，我这边有滑鼠吗？有，我这边滑鼠最右边这一边，它其实在手机版上会多了一个。制作关卡的字样，你在手机版是可以制作属于你自己的关卡，然后并上传到网络上让所有的人玩。那他这一边就是去选，可能他这应该照他意思的话，应该就是这一块是那个大家上传的那个关卡，那这边他可能选了一些精选出来，那这边就有分，因为他其实还是有多人合作，只是因为变到是同一台，好像没办法多台一起。他这边有一个。万圣节类的，然后很难吗？然后很多人，最多人玩的，然后反正就大概是一个，这个应该是一个分类吧。然后所以这个东西很多，听说是几百个，甚至我会不会到几千，我不清楚。那目前这个游戏制作呢，在电脑版 Steam 购买的还没有办法玩。那我有看到制作团队他们在去年的回复，原因是说因为在制作关卡的时候必须要移动物件，那它移动物件当时在手机设定是用戳的方式点对点之类，但是要移动到电脑必须要相应键盘跟滑鼠，好像这一点的技术上它还没有办法解决。所以如果你对创造游戏关卡非常有兴趣的人的话，那您可能要去载手机版本的 Badland。 那手机版本是不用钱的，电脑版本是要钱的，但是如果你不想要看手机版本那么多广告的话，就还是付个款吧。玩家制作的游戏我们先不要管好了，因为感觉就是恶魔级的关卡，我连那个一般的关卡都快撑不住了。我们先来把我们这个单人游戏的地方先破完吧，因为它看起来是我目前玩的这东西还叫做第一天，这边才叫做第二天，我们还困在第一天里面，所以这个是不是我应该第一天要破完的呢？然后这边额外内容，我现在不想理它了，反正这个是主线啦，我们先把我们的主线搞定好不好？黏糊弹跳，我好不习惯它突然变中文，突然变中文那个感觉超奇怪。我们来玩这个黏糊弹跳关。我这只是不是叫克隆啊？看它刚刚的意思。我刚刚有去调了一个东西，所以我现在画面的背景变得超清楚。它好像可以，哎、欸，它生病了、欸，你看它身上长斑点，好黏哦、喔，不要了，大大。我刚刚有去乱调一些东西，它好像背景可以设定成就是解析度很高，跟就是让它雾面的感觉，可能就是让你比较不会影响到画面或什么。但因为我觉得它画面还蛮美的，所以就试试看，先把那块雾拿掉。然后我说刚刚那坨黏黏的是怎么回事？就这个吗？哦，这个不能吃到，它根本放在那里是故意，一定会吃到，白痴哦！不要啦，大哥。原来如此啊，新发现啊！我刚刚不小心戳到 X， 可以直接要求重来啊。所以如果我不小心破到后面，不小心戳到 X， 我会哭啊！拜托让我过去！A few moments later。过了过了过
我倒是拜托让我过去，有一个新同伴也好。白痴，过去了，过去了，过去，过去。屁啦，这里要怎么过？可恶，我一定要飞过去，让我飞过去那黏不拉几的东西啊！为什么 X 键会？我不小心戳到 X 键了，白痴啊！我刚好不能看。我刚刚好不容易不会变大了。他音乐很恐怖哎，虽然观众应该是听不到了。哦，好像有那么一点机会。我还活着哎。等一下，这东西到底有什么东西可以相？我等一下，太黏，这是什么？他头上长了一颗青春痘，我想多吃点同伴，我觉得没有安心感。我好状况坏哦，什么东西啊？被黏住了，我到底看谁啊？这牺牲战法吧？完蛋了，完蛋了，完蛋了，完蛋了！有一只有，还有救。有一只没救，剩你了，剩你了，加油，加油，加油，红袋子加吧！有保命！我谁都不相信，只能相信伙伴呐、又是黏黏，我懂了，黏黏会不会被弄掉、欸？可是这个也是蛮刺激的、欸，所以它不是青春痘吗？我好酷哦，我没吃到那个，我没吃到那个怎么办？完蛋了，完蛋了！哦，这里好漂亮哦！拜托，对不起，这里一点都不漂亮，拜托不要再这样搞我了！这流星锤有点艺术。刚刚那是什么陷阱吗？加速了。好黏哦，我是不是因为刚刚漏吃了那个绿色的，所以现在状况不太对啊？你看，他真的身上没有绿色的，可恶！有，吃到小的，吃到小的。我刚刚的情况是有一个应该是恢复绿色的形状没有吃到，所以后面整个黏不拉几。结果那一关我真的觉得最难是在前面那一个，要避开啊，其实就是变大的话，你这个狭窄空间比较难走了。哇，它真的是一关比一关还要刺激耶！蠕动中，总觉得越来越不舒服哎。音效有点可爱。哇，全部都是。不是不会死吗？我看不懂。他的音效有点可爱。可以飞了，中间不要，不要，大哥冷静点，冷静点，冷静点，你冷静点，我们有话好说。不要，不要。冷静点嘛，我们有话好商量一下。来不及吃右上角的东西，一咻，全部都是那个轮子，好多哦，好可爱哦，嘟嘟，我喜欢它的音效，变小了，搭车车。嘿咻，大哥跟上！我被砸死了！我被卷死了！干嘛这样？更小，更小，我们还要更小！真的不知道要看哪一只哎！画面好乱啊，好乱哦！天哪、下面有紫色的也没看过，好想吃看看哦。
可以吃吗？还来得及吗？哦，来不及了，就这样过了。那该不会就是我们的 mission 之类的吧？哦，我们又来新地方了，它后面也有哎、欸。哦。碰到那个就死掉了，太那个了吧？喂，难怪要那么多同伴，我、哦、天哪，好痛哦！牺牲打哎、欸，哎、欸，这关结束了吧？他就这样结束了吗？哦，我觉得他画面真是越来越艺术了耶。等一下，他是把我关着，我是要怎么出去啊？我完全找不到出口啊！啊，哦，是感应式的，哎、欸，我是不是回不去了？咚，叮叮，好帅哦！啪啦啪啦啪啦，我是一只鸟。啪啦，哎哎哎哎，还有分硬的跟软的，我要怎么看谁比较硬，谁比较软呢、啊？哎哎、欸欸，不要刺我，哎哎哎。你是软的，我又按到 X 了，白痴啊！这可以给它改掉了。而且你知道最可恨的是，我之前没有这问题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指甲没这么长，现在是因为指甲太长了，所以我在按 A 的时候会一直戳到 X， 然后 X 就重来了，气死我了！啊，这个是硬的，啊、不要了，不要不要，你别、啊，大哥太硬了。哎，软的，软的，软的，硬的，硬的。哦哦，我知道怎么分硬的、软的。那个尾端的地方有这种保护鞘吗？啊！它尾端的地方有那一坨基底，它就是软硬的啊，没有基底也就是软的。我真不能搅和，一搅和就失败。让我过去，让我过去，让我过去，让我过去！啊！白痴啊！我不是走上路哦，是走下路啊！啊！是走下路了，害我一直钻上面呢、啊！哦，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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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石，上面一定会掉。哎，竟然没有掉！下面好像心脏互动。刚刚有点厌食。啊！这要怎么弄啊？可以前进后再后退吗？可以，但是我被戳到了，这好难哦。还是我这样的，也可以，好恐怖哦，太可怕了。哦啊、嗯，他存档点还算有良心。啊！不要！哦，对了，就是因为大了才要这样用。哦啊，让我过去，拜托让我过去！耶，过去了，过去了，过去了。别可以开门，芝麻芝麻开门，大哥开门，大哥是我，是这个吗？哇、哦！啊！再来一次，帅！我总觉得他机关真的越来越多了耶。去啊！这一定要炸开了吧？对，要炸开，不然我过不去。不是吧？这样我还是过不去啊！啊！这要干嘛？你别快，过不去啊！我不懂。掉下来，哇、哦，它好那个哦！我不知道有没有观众看懂了，
它在右上角现在这个画面有一个那个竹子，我们要先去戳动那个竹子，让它把上面那颗变小的橘色抖下来，之后我们再用炸弹把它炸破，让它滚到我们这边，我们变小后我们才能过那么窄小的洞。他的游戏设计真的很棒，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讲了。好，他下来，炸，很大。过来，给我吃。过来了。哎呦，啊，我以为我要卡一辈子啊。哇塞，太极限了吧！哦，好险是在这里存档啊，存档点真的算有良心的。下！有了，我还以为我太胖了。哎，又有按钮哦。好多黏黏。哇！看哪里？哇！好大一坨！哇！头上怎么好大？这个画面，密集恐惧症的人绝对不舒服。太多啦！哇！还一定要全部人都吸过去哦！我刚刚已经想说，哇，过关了真好！哎，怎么还在这个画面呢、啊？好，这一次我们总共玩了四个关卡，其中有一关是还过得蛮快。哎，我才发现我们刚刚上一个关卡我是有吃到那个 mission 任务的，所以可能真的是它可能真的是卡在某一些很奇怪的地方的某个特别的东西把它吃到之类的吗？我也不是很清楚，有没有办法看这个 mission 啊？不是啊，我不是要再玩一次啊，不是啊，大哥你，哦，吓死我了，哦，真的耶，其实可以看，所以，哦，这 mission 也太难了吧，他现在 mission 的意思是，那只鸟的名字叫做克隆，如果我刚刚是，十几只克隆一起过，所以我得到了一个，然后其他是25个，一次过关怎么可能啊，谁啊，太强了吧。哦，所以那我们回去看一下那个我之前的，应该也是那个哦，所以它每一关都不太一样。我现在回去看我之前有一个唯一拿的那颗蛋，它是因为试了三次所以过关，所以它每一集的任务都不一样。好，今天就玩到这里。我真的没有想到这个游戏竟然有这么多的机关，难怪它可以让大家创作游戏。只是很可惜的就是电脑版没有办法玩，这会让人真的想要去载一下手机版去玩。可是很可惜的是，我的手机跟电脑的记录是没有办法做连通的。那只好看有没有人有兴趣去做一做关卡，来试试看，或者是去挑战一下别人玩的关卡。那我们今天的主线任务就到这里，大家拜拜。